兄弟们，这台车有个毛病，你看前面有个减速带，看到没有？你听好啊，听到没有？这台车在过减速带的时候有嘎吱的一声响，很多人遇到这种问题啊，就把车直接开去换减震了，傻不傻？今天我就来自己动手，不花1分钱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掉，特别简单。注意看，其实啊，出现这种响声跟减震器1毛钱关系都没有。来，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你看，就是这个平衡感胶套有问题，我们给它拆出来看看。把方向往右打死，然后找一把扳手伸进去。对了，我拍这条视频呢，主要是想尝试用最低成本解决我这台车的这个问题，不是教程，所以不要模仿。好，果然，来你来看，这个平衡感胶套啊，里边干巴巴的都磨出印子了，看到没有？平衡感胶套如果缺乏润滑的话，在过减速带的时候就会跟平衡感产生干摩擦，这样的话就会出现最开始那种响声。那知道问题原因之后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咱们拿点黄油或者润滑纸，这个东西啊，5金店就有卖的，3、5块钱一瓶，给它涂在平衡感胶套的内侧，薄薄的涂一层就可以了。涂完之后再给它装回去。好，这个平衡感胶套啊，左右各一个，右边这个刚才已经全部装好了，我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左边那个也给它润滑一下。好，左边这个也拆出来了，同样给它抹上润滑纸。好，抹完了，给它装回去。好，全部搞定了。下面我们就把车开上路，过一下减速带，看还响不响。好，你看前边还是一开始那个减速带，我现在把车开过去看还会不会响。一会儿如果不响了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来，准备3、2、1，过。听到没有？一点都不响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